再来看到就是立委邱莹，去年呢长国李庆华判拘役30天定谳，得一颗罚金。结果呢，她的男朋友高雄市副市长李永德上个礼拜悄悄的把罚金给缴清了。那么中午呢，邱莹跟这个李永德呢两个是一块的甜蜜搭乘高铁返回高雄。我们立刻把时间交给记者张玉欣，告诉大家最新消息。好了，主播各位观众，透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李永德和邱莹一起搭高铁南下，两个人边走可以说是有说有笑，爱情的力量真伟大。因为邱莹去年在立法院打了立委李庆华一巴掌，结果被判拘役30天，得一颗罚金。李永德因为舍不得邱莹去坐牢，因此呢在上周五的时候就私下偷偷把这3万元的罚金给缴清了。我们来听李永德的说法。主要是我认为哈，就是说不需要为了这么一件官司哈，那么去坐牢了。他还是有一点点责怪了哈，主要是说为什么事先不这个跟他讨论哈，那我们想事情都已经缴了嘛，事情都已经这个定了嘛，这样。李永德英雄救美，私下把罚金缴掉。虽然邱莹表面上对这样的举动有一些小抱怨，但是呢对于李永德细心的呵护呢其实是非常感动。两个人从高铁站出来的时候就可以看到两个人边走有说有笑，非常的恩爱，而且邱莹呢不时还展现出难得一见小女人的模样。最后两个人是分别搭乘不同的车，李永德回到市政府办公，而邱莹则回到屏东老家。以上是现场最新情形，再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好的，我们谢谢玉馨的连线报道，稍后有更完整内容我们也会随时的提供给您。